想要走？我看你今日做啥心虚呀？啥物做啥心虚呀？你专工西装打扮要来诱拐文静，是因为你输不起。是跑查某，我不准你欺负嘉华啦！你叫伊嘉华啊？敢讲恁两个已经？哎呀，妈妈，我拢整理好啊。我来爹爹干来，啊，谁做安尼啊？伊人真正袂歹呢，我对伊哦愈来愈有好感。伊是无女朋友啦，啊唔过，啊无女朋友就妥当啊。我跟你讲哦，迄机会爱好好啊把。这两个拢真巧，嘛真有能力，那是当好好合作，对公司来讲一定真有帮助。你是在看啥？我现在知影想睡的时阵想睡，确实是有淡薄的会所啊，你还阁亲像一尾活灵安尼活跳跳，啊是倒下咧有会所啦？对啊，啊咱酒店阿妹啊，毋是拢嘛叫你哥哥。我要唱你高山高绿玫瑰花，我要将心里的话给你听。会当做的我拢已经做啊，这件代志毋是我会当决定的。哪能你去问看卖啦？我陈耀光要做代志，有啥物人能改变的？我话已经讲完啦，有安尼。我也唔相信啊，我哪会答应阿姨啊？啊，你真正拢无想要知影，这个捐赠者到底跟钱钱有啥物关系哦？知影是啥物关系，又安怎？哎呦，这是倒一间十字城？这乌白布，有影乌白布。张总经理，请问你是要嫁入豪门，所以抛弃亲生儿子高冠军，把他交给高文良抚养吗？你是要我们共享？月上往事梦一段，那日哦唱着伤情的歌，一年的秋风滴滴答答，无你的日子咸酸苦涩。爱过才知痛，醉过才知痛。心事只有海燕伊知影，海水已经干，山岭变土沙。是命，日是日船只，情海怎搁换？爱过才知痛，醉过才知痛。